是树太少，有树量就比较不会。我掐进来，掐进来，有人可以点我。还有车喽？还有车，还有都有开打的。这些跨线。看袂到啊！哦，是个想过风险嘛？这个两边还有树还比较好，可以挡到一些。当然完全都没有树的，我东北哪里的？这款的都还搁行咯。搁行啊，一些啊，你要搞免行啊。比较清楚了，因为这有树。啊，小心哦！这边左边就好像先清过，一个还没清。还是直走。树啊，我就是无树啊，你风吹过来都拢有人看。这ski场，应该没有这个时候来 ski。行起来。